每次搭飞机遇到严重乱流，看着窗外那个上下狂摇的飞机翅膀，你是不是也很怕它下一秒就会啪一声断掉？其实，现代客机的翅膀根本不是硬邦邦的铁块，它极度充满弹性。工程师在设计时就是故意让它能像粗鱼竿一样弯曲，来吸收震动的。在出厂前的极限压力测试中，机翼会被机器疯狂向上拉扯，甚至能弯曲接近90度都不会折断。要在空中用气流把翅膀吹断，在物理上几乎是不可能的。所以，遇到乱流时，真正危险的从来不是飞机解体，而是你在舱内没掀好安全带，飞出去撞到天花板。下次遇到乱流，安心睡你的觉吧。订阅我，看更多飞机科普。